丰城新竹，有一座驰名全省的动物园，其中驯养的珍禽异兽成为丰城的游览胜地。骄阳下两只幼虎正和游客嬉戏着，长大的虎人见人怕，但是出生之虎却淘气的像家里的猫咪。体积庞大的象是孩子们注目的焦点，尤其是那条能伸缩自如的大鼻子，更令大家觉得有趣。顺着笼子往前去，每个笼里都有着不同的珍禽奇兽，使游客大饱眼福。温驯柔弱的驴子，聪明机警的眼镜猴，头沉碧波之间的白天鹅，缩头缩尾的乌龟，令大家目不暇接。从空中飞的到水中游的，从树上爬的到林间跳的，新竹动物园包罗万物，不仅给游客视觉上的享受，也给大家上了一节最生动的自然课。